跟大家讲一个我小时候常常吃的一个治咳嗽的处方，那就是用什么？用梨啊，把梨呢切开来，或者是从上面切一个盖子出来，就像现在这个地方所做的这样子的梨啊，他把这个上面的盖子给切开啊，切开以后呢，把里头的芯挖掉，然后上面呢撒一点冰糖啊，撒一点冰糖，然后盖上盖子去蒸，这样子蒸出来的这个梨啊。然后呢，就吃那个梨肉，也是一样，它有甜的，有冰糖，所以呢能够化痰。我们在咳嗽的时候，假如是没有痰的咳嗽，要咳得很难过。可是有痰一出来了，那个咳嗽呢就能够治好很一大半了。